一说法，欢迎走进我们今天的节目。今天我们请到演播室的嘉宾是中国登山协会山地事故调查小组副组长杨维明先生。杨先生，这一段时间啊，很多人都在关注前不久发生在重庆万州的35名户外探险旅游的驴友遭遇山洪那个事件。今天我们跟随着记者一起去把当时这个事件的过程进行一次回访。有人不是出了门的，一定跟着觉得你的。这是今年7月11日傍晚，记者在重庆市万州区谭张峡拍到的场景。4个多小时前，这两位还是一个户外探险团队的成员，一场突然而至的山洪将他们的团队35人全部卷走。他们俩是刚刚被人从洪水中营救出来的幸存者。往边跑。事故发生后，重庆市组织了1000多人的搜救队伍沿山搜索，先后在洪水中救出了15名幸存者。当晚21点20分，第16名幸存者在峡谷对面的一处悬崖上被发现。画面上显得手机屏光亮的地方就是幸存者所在的位置。重庆市万州区消防支队的官兵们冒着生命危险，7次强渡洪水，通过近4小时的努力，将第16名幸存者成功的营救了出来。此后，奇迹再也没有发生。此次山洪共导致了这个35人的探险团队中18人遇难，1人失踪。这也是截止目前我国户外探险活动中死亡人数最多的一次安全事故。谭张峡位于大巴山脉，全长42公里，汇入长江。它的上半程已经被开发成风景区，而它的下半程由于地势险要，常人难及，目前还处于待开发状态。而这次事故恰恰就发生在未开发的下半程。那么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探险团队？为什么会选中未开发的谭张峡下半程作为他们的探险之旅呢？事发后的第6天，记者在重庆市区见到了这次事故的幸存者之一吴双。我们另外一个朋友叫周游，他呢因为比较喜欢这种户外的运动，他喜欢骑自行车，然后经常会到那个论坛上去看一下有些什么活动，然后他看到有这个活动。吴双是一名个体经营者，喜欢户外旅游。今年7月初，他的一个朋友在重庆当地一家网站上看到了一个户外探险的帖子。7月10号至7月12号，万州谭张峡溯溪。这个帖子里明确提到，谭张峡上半程已经被开发，不好玩，真正最美的风景在游人罕至的下半程。像这种驴行，我们从来都没有参与过，完全没有概念。驴行是对民间自发组织的户外探险活动的称呼，参与其中的人被称为驴友。这次探险活动主要是从上往下穿越未开发的谭张峡下半程，全长大约21公里。有意思的是，这条峡谷是深潭和浅滩相间，穿越者遇滩徒步，遇潭则需游泳才能过去。吴双从没有参加过户外探险，但是他的一个好友是爱好者，在好友的带动下，他也报了名。其实去呢，就去交钱，报一个身份证号码。10号那天。对，9号那天。9号。报身份证号码跟交钱。现在的旅行分为 AA 制和非 AA 制两种。AA 制就是所有的费用全对人平摊，多退少补；非 AA 制就是参与者一次交钱，余钱不退，由组织者自行处理。吴双他们这次活动采取的就是非 AA 制，活动组织者是网民超哥。画面中间穿黑 T 恤的就是超哥，他的真名是谭超，重庆市一家户外运动用品店的老板。他曾多次组织过户外探险活动，不幸的是超哥在这次事故中也遇难了。这次都是要收费的，除了包车的费用啊，还有吃饭的费用啊，还有中途的日常费用，要请向导啊，请老乡背东西这些费用啊，剩余的就由他自己收入。这位户外探险的爱好者说，非 AA 制的活动组织者是有可能从中赚钱的。7月11日，吴双和来自重庆市各个县区的30多名户外活动的爱好者组成了一个35人的户外旅游团，
这其中还有无双的两位好朋友赵小春和周游。而这35人除了组织者超哥和网民世纪末烟花、康婆婆等3人具有一定的户外探险经验外，其他人和无双一样对探险活动一无所知，甚至还有一对年逾60的老夫妻。在当时您在组织活动的时候，有什么安全的防范和提示什么的吗？没有，没有。他没有提到危险性没有提到？没有，我问过，我特地问了一下，我问超哥，当时我记得我是问超哥，我说这一趟出去玩会不会危险？没有得到一个很明确的危险或者不危险，他只是说这个怎么说呢？出去呢，肯定或多或少都还是有一点点哈，怎样？7月11日上午11点多钟，无双一行35人到达了这次事故发生的地点潭章峡。刚进入峡谷的时候，天气很好，大家玩得也很开心。可是走了一会儿，峡谷中下起了小雨。虽然有队员意识到下雨可能会产生危险，可正在兴头上的他们只是提了一提，谁也没有多想。事后记者了解到，由于潭章峡独特的地形，每到雨季山洪爆发是常事儿。对，它这个山区因为它的落差很大，加之溪沟很窄，它这个这个集雨范围内就很快的这个集中到这个很窄的这个溪沟。潭章峡的四周是陡峭的高山，再加上河道狭窄，最窄处仅2米，只要雨一大，陡峭山崖上的雨水就会迅速地向峡谷汇聚，水大狭窄，很容易形成凶猛的山洪。可这个常识，无双和他的团队竟然没有人知道。根据他们最初的规划，全队走完这条长达21公里的峡谷，大约需要5个小时。正常的话，当天下午16点多钟应该能够走出峡谷。可是到了下午14点左右，雨越下越大，队伍间的气氛慢慢的紧张了起来。雨下大了以后呢，走路就跌跌撞撞，一直不停的在摔跤，而且那个摔下去摔在那个石头上特别疼。无双这个时候内心开始感到了恐惧，他曾提出撤出峡谷或者中途停顿的想法，可他的想法并没有人支持。因为峡谷两边都是陡峭的悬崖，根本无法攀越，如果要撤退就得沿原路返回。而此时他们行程已经过半，沿原路返回和继续前行是一样的原因。超哥也是讲说我们走快一点，走出去就好了。当时整个队伍被拉得很开，无双和他的两个朋友赵小春、周游还有组织者超哥等人走在队伍的最前面。下午14点40分，在离峡谷的出口大约还有5公里的时候，无双无意中回了一下头，结果他第一个看见了身后的洪水，非常非常高，但是没有声音，一点声音都没有，悄无声息的，只是看到他过来。我没有意识到那是洪水，我跟那个超哥讲说，我说那个水好大，他回头一看，再转过来跟前面的人说洪水来了，就大声喊了2句洪水来了。刚刚喊完，那洪水就把我们打走了。当时的山洪浪头高达2-3米，由于峡谷曲折，视线受阻，刚开始并没有人发现，而等无双发现时，躲避已经来不及了。全队35个人几乎在一瞬间就被洪水全部卷走了。所幸的是，在洪水中挣扎了1个多小时的无双被当地的一名男青年发现，这名青年奋不顾身地跳入洪水，把他救了上来。就这个位置是吧？就这个位置。你从那里把他拉起来了。而无双的两个朋友则没有这么幸运，赵小春已经遇难，周游则在洪水中失踪，至今没有消息。活动组织者超哥、富有一定经验的网民康婆婆和我们前面提到的那对年逾60的老夫妻等18人全部遇难。只想跟他们说，我只想说一路走好，我不知道我还能说什么。18条生命的逝去令人悲痛，众多网友以各种形式寄托着自己的哀思。与此同时，也有网友认为应当对这次事故进行反思。网友袁野霞也是一名户外探险的爱好者，他曾组织过多次户外探险活动，
两年前他就成功的穿越过檀樟峡。一个组织者，也就是领队，对整个活动的组织缺乏周密的了解和部署，比如说天气问题，还有水文情况，还有地质地貌，他没有做出充分的了解。袁野霞认为，国家应当规范此类由民间自发组织的户外探险活动，并对活动的组织者实施资格认证。其实，我国早在2005年就开始了户外领队的资格认证工作，可到目前为止，重庆市真正拿到户外领队资格证的人还不足20人，而此次事故的组织者超哥并没有领队资格证。针对民间的呼声和重庆当地户外探险的现状，记者试着拨打了重庆市的有关政府部门。我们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他们旅游局发的一个活动，跟我们是没有关系，我没有办法跟你联系采访的那个对象嘛。哦，那他这个驴友这个这块，我们重庆当地是否出台过一些什么规定，什么东西没有吗？看是不是跟旅游部门有关系，或者跟万州他们地方的那个有关系。嗯，到目前为止，这事情跟我们旅游局没有还没有任何有相关的行为。电话中，重庆市体育局的这位负责人说，民间自发组织的户外探险活动并不在他们的管理职责范围之内。至于到底是哪个政府部门管理？他建议记者找找其他的部门，可记者在重庆找了一圈也没有找到。超哥走后，他的店面已经关门了，一些户外探险爱好者在他的店门上别了一排小花以示纪念。无双的好友周游的家人则并不甘心周游的失踪，就在记者离开重庆的当天，他们的家人又一次去了檀樟峡，他们还在继续寻找。这几年我们也看到了很多关于这种活动出事儿的一些报道，那么就您了解的情况来讲，这种事故的状况是怎样？这几年事故应该每年呈大幅度递增，最高的一年呢应该达到了28人，去年只有20人，但是今年呢却一下有个很大的反弹，今年到6月30号，实际上就在这次万州事件之前，统计数已经达到24人了，就已经超过了去年，就半年的时间已经达到24人，接近历史最高水平了，一年的水平了。从8、9、10、3个月还是以后的一个旺季，就有更多的人会到户外去进行这种带有探险性质的活动。所以从这块来说呢，今年整个的这个安全的风险和数据是非常不乐观的。现在大部分人就是平时还在办公室坐着上班，到周末一背包就变成探险者了。对于这样一个想要整装待发的驴友来讲，您作为一个专业人士，您会给什么样的建议？首先一点呢，就是一个风险意识的自我建立。嗯，首先第一点，你应该明确知道你要去的是个什么样的地方，你要做的是什么样的活动，期待于你把所有的你的安全寄托在你的领队或寄托在一个活动同伴身上，那本身就是不现实的。第二点呢，我觉得可能更主要的从这种安全意识建立呢，可能是从业人员。如果你作为景区的这种经营者、管理者，能对景区的一些设施进行更多提示，包括临时建一些，像这种比较陡的区域，是预先架设一些可以攀手抓的一些绳索呀，你建一些可以当做扶梯啊，这样一旦发生风险，大家有一个可躲的地方，它可以定期来发布一些消息，它会很清楚我的雨季大概降到什么时候，容易发生水灾，它把总结出一套规律来，在每个周末前，在当地景区的公共汽车下车口张贴公布一下，这也都会有好处。就是您觉得，对于这样的户外的群体性的这种探险活动，政府有关部门该不该管？我觉得肯定是要管，因为任何一个国家也没有放松这块的管理。那实际上我们这个小组就作为体育部门，国家体育总局、中国登山协会成立这么一个安全研究小组，有山地事故小研究小组的目的，其实在于从搜集从1949年，然后到2007年，发了第一本山地事故报告。那我们的报告呢，几大部分，其中一很大一部分就是我们来分析预警。我们希望达到一个效果，就是我们将来能给出一套比较完整的预警体系，也就是说在不同的月份、不同的地区，哪个地方易发生洪水，哪个地方易有雷电，哪个地方易形成泥石流，能够有这么一个手册。有这么一手册。那么另外一个工作呢，可能下一步更大的一个工作，就是我们要在全国范围内去普及这种山地救援、自救互救的这种救援意识和技术。未来要做的事情还是非常多的。那就从您的这个研究的角度来讲，国外那么多相关的这种探险的运动，有没有可以借鉴的经验和做法？他们基本上有两大类的这个工作，就思考的方向。嗯，一类是参与者的这种资质水平的一种认定。如果说你去像漂流啊，
高海拔登山呀，那么它会对你的个人的登山经历、你的装备、你的登山计划，它要进行事先有个报备和认证。另外一个方面呢，它是从这个目的地和探险服务的提供者来提供了很系列的要求，它有一系列的资质。那么这个资质分很多级，从就是你什么样的级别你能带人干什么样的探险，所以这种措施其实在国外已经慢慢开始普及。在国家体育总局发布的一个数据当中，我们也可以看到，目前户外运动已经从过去老百姓最喜爱的运动方式的第20位上升到了现在的第7位了，应该说参与的人会越来越多。现在的情况是悲剧刚刚发生不久，我们坐在这儿在总结相关的经验教训，但是与此同时还有更多的人正在家中打包，没错，准备整装待发。所以这样一个潮流可能是遏制不住的，但是最重要的是未来我们的相关的法律、我们的制度、我们的政府有关部门，包括我们的每一个参与者，我们能够寻找到一套有效的相应的规则来引导我们去健康的、安全的参与这样的活动。我觉得这可能是未来我们需要去解决的问题。